关的地呀、妹妹关关的天，妹妹关关的青纱帐，妹妹关关的米粮穿呐、妹妹关关的蝈蝈叫啊，叫的那么甜呐、妹妹关关的花儿鲜，你说没关不配关。咱俩冷不？我这实在太烧钱，我劈花去，花拉哪个是？这花呀，能说说话，走吧。米饭两份，尝尝什么呢？行，盐抽掉了，多抽点呗。三块多少？嗯，真好。小腿小肉的哈，跟大围脖子似的。没脑子是围脖子，不像大围脖子。过几两天上锅煮去。烫一两分钟就行。泡半个小时。好了，出锅。够。锅里倒点油。红蒜、干辣椒、左香盐、熟酱、酱油、
蚝油、辣椒。少不了水、鸡蛋、好的出锅。葱花，多搁点香菜，花生米，鸡排，肠。明天先尝上一会儿上的椰子，大的你这个，这大真好啊！大爷给你来个大的，这海菜真好，我嚼着嚼着的。真好吃啊！哎呀，真香啊！香吧？那多好呢！还能不香？又尝着啥的。这老大饭包一个就饱了。这一个就饱了。大呀！俺看我的多好。嗯呐，粉的绿的，真新鲜。多样色儿，还有鸡排呢。这海菜真好，一点也不腥。还不用吃软乎的海菜呀？嗯。洗好几遍吧，还炸的呢。大饼鸡排，嗯，可好的，别掉了。看，我给你一个，塞里，那夹着里了。怪他嘴里了，没有办法吃吧？你这嘴里，你这站嘴里。吃点海带大饭包，就得汉堡无敌。我这肠咋踩出来呢？搁底下了呗，搁底下了。包要吃完了，肠再吃肠子，这就和平。